想八行，我是野兽国泰咪，我是爱迪生。要讲啊？是我吗？对啊。是的，那我们好久不见，今天我们不能自己心虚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中动玩具。明天就是我们要介绍全新的代理品牌中动玩具。我夹。你干嘛急着夹？对，是本来嗯菜呀。不会啊，看笑话而已。好，欢迎收看 Beast Unboxing， 我是野兽国爱迪生，我是泰宾。观众朋友，好久不见呢！今天要来介绍野兽国全新代理品牌中动玩具。中动玩具它是新泰玩具有限公司旗下的一个品牌，它在2016年的时候呢，就已经取得了迪士尼的授权哦，生产了比如说像漫威系列的人物商品。中动玩具呢，主力是比较偏向于儿童系列的，那价格方面呢，也会比较亲民。没错，所以今天的话，我们有带一些商品要来介绍给大家，好好认识中动玩具哦。首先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他们的四寸公仔。各位玩家们可以看到，商品它都是开窗的，从外面就可以直接看到商品本身。它这边也有一些简单的图示，可以让玩家们可以自己去分辨你喜欢的角色。那我们首先呢，来介绍一下美国队长。美国队长身上的服装呢，虽然是四寸人偶，但是我觉得他服装上的作者啊，然后以及材质，我觉得都有做出来。那以及每一只角色呢，它的该有的专属的配件，那不管是美国队长的盾牌也好，或者是萨诺斯的剑，它都有表现出来。那也是玩家也是可以自己拆下来去做一个摆设。看到我们桌上这些七寸的钢铁人，总共有1到7袋哦。它盒子做的都非常的精美。我们从七袋这边开始看，你要再开礼物的感觉。蛮用心的，它的纸板的话，它是做比较硬板的。第一层的话，它是钢铁人的主体；第二层的话，有它的配件。嗯，真的很丰富。我们现在已经拆出来了，我觉得这个人偶的外观蛮漂亮的，因为它是用金属光泽的涂装，在外观的颜色上表现得蛮亮眼的。在可动的部分呢，我有发现它背部导流板也是可以做打开的。对于这种七寸人偶有这种表现，我觉得是蛮惊讶的。在相同尺寸下，有些厂商就是可能会做的比较小，在拆卸这个球关节的时候很容易弄断。那现在它换这种比较粗，那玩家们就是在装配件的时候也不用担心力道太大而把它弄断。那再来就是它的腰部，我发现它可以往上拉，可以增加它的活动范围。那脚的部分也是可以往下拉，让它的脚有更好的活动范围，这样子。那可动性真的蛮多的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如果是以儿童玩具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这个价格蛮亲民的，很实在。对，而且配件的部分的话，就像刚刚提到，它有附上许多替换件，玩家们可以就是依照自己的喜好来做替换。它的地台其实也是做的蛮漂亮的，电影场景的一个造型，然后它还有附四个火焰特效，分别是装在手跟脚。哎，是这样，非常的帅气，而且颜色我觉得也很漂亮，很有金属质感。是的，介绍完四寸跟七寸的商品之后呢，当然钢铁人的经典场面格纳库是绝对不能缺少的，它竟然是 USB 充电的，而且它有一些蓄电的功能，它只要按一下，这边格纳库里面就会发光。它里面配件包的话还有附支架，因为你可以放入七寸的人偶，配上我们的钢铁人。是不是非常的帅气？格纳库呢，就当你上下两个叠放在一起的时候呢，这卡扣呢就发挥它的功能，就是可以两个扣在一起，不会因为你碰到而散掉，这样子就会是这样子。是不是十分帅气？如果我们有七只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全部这样堆叠起来，在家做一个摆饰，应该是蛮壮观的。刚刚有提到说，因为它是用 USB 去做充电的功能，所以你就是不用一直插着，只要它蓄电到一定程度之后，你只要按开关按钮，它就会发光。如果你要上下堆叠也可以，左右也可以。对，它左右也可以。我们来示范一下左右，左右两边的话会有这种卡扣的洞，它可以直接这样对接，这样子。那当你全部串在一起之后，它就变成有点有半圆的感觉，就像电影场景，有点像圆弧状的格纳库。如果你不想用卡扣的部分的话，可以用这种卡榫把它组装起来，也是非常的方便哦。介绍完七寸之后，我们现在来介绍14寸可动公仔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手边有钢铁蜘蛛人以及马克46。那这两个是不同的版本。钢铁蜘蛛人呢，它是没有地台，那也不能发光，那相对价格也会比较便宜。但中动玩具呢，非常贴心呐，做的就是比较圆滑的
设计这样子，让小朋友在玩的时候比较不会容易受伤，而且它还可以折，它有设计可动的，小朋友应该会非常喜欢。那手跟脚也有简单的基本可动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看到我手边这只钢铁人，可动关节非常的多，最主要是它也还是可以发光哦。它发光的地方有几处，像手部啊，你看手部按一下，这样就会亮了。我们看一下后面哦，如果它身体要发光的话，我们就按一下这个按钮。重要的是它也是用 USB 去做蓄电的功能。然后你看转起来是不是非常的帅气啊？地腿的部分的话，它开关在这边。哦，整个感觉都起来了。对，就是钢铁就是要发光。你钢铁的动作也都要起来了，感觉要 fighting 的感觉。它有附一个支架，不玩的时候也可以把它夹在上面做一个展示。这款的话，虽然说是给小朋友玩的，大人来做一个观赏啊、展示的部分的话，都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而且我觉得它身上的漆料也是蛮特别，就是像之前我们介绍漆塑一样，金属光泽感。对，没错，跟漆塑一样。这就是我们14寸公仔。接下来看到我们桌上这些，就是他们最新推出的漫威变形车系列。这个小男生应该会超级喜欢，因为是车子嘛，跟车子有关。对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来给大家看。好的，我们已经全部都拆出来了，因为它是最新的漫威变形车系列。观众朋友猜得出来他是谁吗？他就是有锤子，你看锤子。 OK， 雷神索尔。 OK， 好，确定是雷神索尔是吧？确定不是柯博文？不是吧？那我们不是漫威，这个我知道。那再来这只呢？这只就是蝙蝠侠，不是蝙蝠车，等一下变蝙蝠车。他是黑豹啊，老黑豹啦，黑豹。来，我来问一个最难的，来猜一看他是谁？钢铁人、啊，红色，钢铁人。哎呦，接近了，接近，接近。啊，我知道，因为他头这边是圆圆的，浩克啦，浩克。浩克什么？破坏者。哦，答对，就是、答对，没错，正常的浩克钢铁人。好啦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变身给大家看看。哎呦，我觉得我蛮厉害的。这样，有点感觉，有点感觉，因为它这边都有做那个卡扣哎。对啊，就是让你在变形的时候比较不会整台车这样松散这样子。因为有的儿童玩具的话，它可能变一变，然后你没有抓好，它就松掉了。哦。把这个怪兽搞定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6台车都已经变形完成了，依序来介绍一下。好哦，那从第一台呢，就是索尔、浩克破坏者、黑豹以及浩克，再来是蜘蛛人、美国队长。没错，那这6台车我们已经变形完成，这就是我们刚刚说最新的中乐玩具的漫威变形车系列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喜欢我们介绍的内容呢？以上就是我们中乐玩具代理商品的介绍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哦。Big Thing Unboxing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